下雨了，我要把我的伞给警察叔叔。下雨了，我要把我的伞给环卫工人。呀呼！下雨了，我要把我的伞给老爷爷。哇塞！烂泥个烂泥个烂泥个！妈妈，我的伞都狗屎了！乔治，吃不吃我刚摘来的大红苹果可甜了。好呀，我最喜欢吃苹果了，我来吃一个甜甜的苹果。哈哈，吃了我的毒苹果一会就晕倒了。哎呦，我怎么感觉有点难受啊，怎么了这是？我感觉好像变大了呀，太神奇了。要不你再吃一个苹果试试。好吧，我再尝一个。这回他肯定会晕倒的。哎呀，我的腿怎么有点疼啊，哎，我怎么感觉又变高了？不可能啊，怎么吃了我的苹果会长高呢？怎么不晕倒呀？我得赶紧回家琢磨琢磨到底怎么回事。乔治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老奶奶先别走啊，要不我再尝一个试试。哎呦我的妈。腿呀，我的腿，我的腿，谁说的？明明是我的腿，我的腿，你一边去吧，这明明是我的腿。哎呀也不对呀，哦，我丢的好像是尾巴，那送给你吧，我找尾巴去了。哎呀我也试试啊，这也不是我的尾巴呀，我尾巴那么漂亮，这腿黑不溜秋了，真难看，我还是找尾巴去吧。哎呀，这怪兽一脚丫子就把我大腿给踢飞了，这哪呢？哎呦，终于找到你了，原来在这里呢。哎呀，我得赶快安上，快点去打怪兽呀。哎，这腿没安上，胳膊咋还掉了呢？哎呀，这就对了嘛。妈妈，我想吃泡面。小孩子不可以吃泡面。妈妈，我想喝可乐。可乐是碳酸饮料，小孩子不能喝。妈妈，我要吃苹果。吃苹果好，营养又健康。哎呦，光头强在这钓鱼呢，我看看他都钓了三条了，我把他的鱼全给他放水里，嘿嘿，这条鱼放水里，这条鱼放水里，再把这条鱼也放到水里，哈哈，小鱼全让我放到水里喽。我看看我钓几条了，嗯，我记得我钓着鱼了，这鱼跑哪儿去了？不会漏吧？也不漏啊，那鱼呢？哎，有条鱼掉上来，小鱼快上来！哎，掉上来喽！哎，我刚刚送给他那条鱼哪儿去了？你们谁看见了？我的鱼哪儿去了？哦，蹦水坑喽！哎呀，这里真舒服，我在这里泡一泡。呀，咚！大家好，我是奥特曼，专门打怪兽。嗯，小怪兽哪里跑？奥特曼，我不是怪兽。哎呀，我脸的湿弄太脏了，我洗一洗。我是乔治，乔治，你在里面泡着水干什么？赶紧出来！我最喜欢蹦泥坑了，可好玩了。你也下来跟我一起玩吧。我才不要和你玩，往你身上扬点沙子，看你下不下来。小娃娃，弄得我满身都是沙子。哎，那我也进里踢蹦一蹦吧，哈哈，真好玩啊。